今天呢来给大家介绍一款遥控塔吊，这款塔吊的高度是1.2米，这是放了一个烟盒来对比一下大小，结构就和真塔吊一样，功能也是一样的，两根拉杆，后面一个配重框，这是 B。它的功能和真塔吊是一模一样的，大臂的一个回转，左右回转，然后小车的前后，绳子的上下，但是会比较慢啊，绳子的收缩会比较慢。